张磊医师，今天我们讲哮喘性咳嗽。其实我们在咳嗽的这个问题上很多人都不注意，他只是来了跟你讲，哎呀，我这个咳嗽几个月都不好啦。还有我的咳嗽，它的特点就是晚上或者是早晨起来咳得非常厉害，或者是他一咳就咳到不停，要么就一点都不咳。其实这个就是哮喘性咳嗽的特点。但是我们也会问他，咳嗽吐的是什么痰呢？这种咳嗽大多都吐的是白色的泡沫痰，在中医来讲呢，它就属于是寒喘咳。如果是黄痰呢，就是热咳。所谓寒咳呢，就是白色的痰，那一般都是白泡沫痰。这个很多人治了不好，你就要知道这些咳嗽的病人你一定要按照哮喘的原理来治，就是说它的原因都是敏感，可是呢，有些人喘，有些人是咳嗽不容易好，所以这些人你要看看中医治疗哮喘。另外一个要戒口，所有寒凉的东西你不能动，凉茶、冰箱里的水果、绿茶这些寒凉的东西你通通都不可以动，不戒口，这个咳嗽医不好。